第4题的话，一样就是我们必须要先把程式把它解压缩。解压缩的话，这个相关的范例我们有写在我们的程式讲义里面。首先的话，你就去点选 M4 的 RAR， 接着呢点2下，接着呢然后再进去以后，然后再去点 M4， 接着呢再移动你的滑鼠到解压缩到哪个位置，接着呢它会蹦出这样一个画面，接下来你就选择低潮，然后呢你就可以把相关的程式就可以把它解压缩。那解压缩以后你就会有一个 M4 的一个目录。接着呢，M4 目录这边的话有2题。那首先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样来做。那首先的话，你就是点2下，然后接着呢再点2下。进去以后，你要看说它到底有几行。那总共的话是有95。那在我们这边也有就是你选择的程式就是 gpw.gpj， 接着呢 online write to plc 点点点。那这边就是我们的一个操作的一个顺序。那你一定要知道你到底有几行。好，那我们这边总共的话，我们是95，接着呢我们就 online write to plc， 接着呢我们选择 main， 接着 program， 接着呢 stem range。好，那我们是95，我们就打95，接着呢我们就执行。好，那接着呢就 yes yes yes。好，然后完成以后你就把它关掉。接着呢你要记得按 F3 或是 online 这边有一个所谓的 monitor monitor mode。好，那按 F3。好，那这样的话我们的程式我们就可以开始来执行。